这里就是骆驼城遗址，在甘肃的张掖。其实我们走河西走廊，看到很多明代的古城、古遗址。这个身后这个古城遗址呢，是汉唐时期，是我们国内保存最完整、最大的汉唐遗址。所以说这个地方挺有意义的。明朝的经常见，汉唐的很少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汉唐的这个古城是什么样子的。这个骆驼古城离甘肃高台县大概20公里。这里曾经是中国历史上的一个特殊时期，史称五胡十六国，就是我们说的那个魏晋南北朝时候，西域嘛，有很多这种小国家一样的。骆驼城它最早的时候是汉代的一个表氏县，就表弟的表，然后是否的是，是汉武帝时期河西四郡之一酒泉郡的一个下属县。这个县呢，当时在秦朝末年其实已经存在了，当地居民主要来自北方的各个民族，当时这边是西域嘛，所以有很多民族。后面一部分居民，然后用城市的名字，就是表示来改成自己的名字，因为当时我们知道，当时很多少数民族他那个政权还属于奴隶制社会，还没有名字，所以后面就根据这个来改的。然后《后汉书·五行》中记载，汉灵帝的时候，汉灵帝是谁？大家知道吧？就是东汉末年，当时有个黄巾起义。就是汉灵帝那个时候，他应该是说，当时这个地方发生了地震，然后发生地震之后呢，这些地方呢，这个骆驼古城呢，就以前的城全部毁坏了，后面重新修建了一个县城，就是现在这个骆驼古城。所以骆驼古城最早不是在这个地方，中间搬迁过了一次。还有一点呢，这个骆驼古城啊，我们刚才说了，最早那个地方是叫做表氏县。那么后面我们不是说了，这里有个北凉政权，国都在这里，就改名为建康。在唐朝的时候，王孝杰，这个看那个狄仁杰第几部，就是有一个王孝杰在这里也设置了一个军城，就是有一个军事重镇一样的，因为这里也算是于靠近祁连山。然后在中唐之后，这个地方被吐蕃攻陷，因为我们知道唐朝中期之后，安史之乱之后，国力下降，那吐蕃经常跟那个唐朝等于打仗一样的，就攻破了。从此之后，这个骆驼古城记载就没有了。所以说，整个这个城的话，历史记载大概是580年。这个古城距离现在大概是1800多年，将近2000年的时间。它是汉灵帝时期嘛。这个骆驼古城也是一座黄土浇筑的古城，平面结构是长方形，东西宽425米，南北长707米，城墙基厚6米，残高7米。而且它这个城分为那个内城跟外城，就我们说的南城跟北城。其中呢，南城的面积约为北城面积的3.6倍。从整体上看，它有宫城、皇城，还有外扩，还有翁城，还有马面，还有敌台、角墩等一系列古代的城墙防御，这些应应尽有，基本完好。一进来，大家看到这一个很大的城墙，这个是什么？这个是南门。南门有什么呢？有翁城。在这里大家看不出来是一个翁城吧，因为可能空中看得出来。它这个翁城也是有门的。正常来讲的话，门是在这个地方，在正中间。但是它这里不一样，翁城我们看到很多翁城，它的拐了一个方向，就是它门是在西边的方向，从西边进去，然后转一个弯。这个就是翁城的特点，就是翁城。我们再简单说一下，如果敌人从这里进来，站在上面的那个，就我们常说的马面一样的，可以在4个方向攻击来犯之敌。看看这个城墙高不高？这个城墙能够差不多2000年的时间还能保存这么完整，其实证明古代也了不起了。我们近距离看一下，它这个有多厚？这里最起码2米多，这是现在的，以前可能更厚。按照以前的墙基来讲的话，可能大概有6米宽。它这个城墙的内部结构也是一样的，跟我们看的明朝都一样。但是它这里的层次感呢，这个黄土一层层夯实上去的话，比明朝的那个厚度小一点。明朝那个厚度稍微比较厚。还有一点，跟大家解释一下一个东西。我们看古城啊，一般里面是有坡度的，外面是没有坡度的。这个看电视也能够看得到。为什么这么讲？因为
如果敌人进攻，外面有坡度，那肯定直接上来了。然后里面有坡度，就防止墙不会倒嘛。因为它墙的话，肯定是有一种倾斜度的。因为如果是笔直的话，在古代那个技术的话，太久的话可能会倒。所以呢，它就在前面，就是里面呢，弄了一点坡度，用土挡住这个墙，不会倒，是这个样子。这个要大家了解一下。这个是一个角楼瞭望台，箭楼都可以这样说，可以超级巨大，大概是10米长，我感觉它可能东西南北都有10多米。它这个地方当年上面肯定是有建筑的木质结构的，然后还有一点上面有士兵疗守的，就士兵有驻守。就是一般古城啊，4个角落。还有中间都会有这种，如果大家没看过的话，可以去嘉峪关那个关城看一下，比较明显。还有哪个地方呢？西安的城墙上面、南京的城墙上面都有这种建筑，大家可以去看看。古城嘛，最重要的就是防御性的作用，因为这种古城不可能攻击，所以说它建设的时候就是为了安全守卫着想，所以说都建的规模比较大一点。这个地方为什么西北方向能够这种黄土的能够保留下来，几千年保留下来？因为这个地方干旱少雨，雨水比较少，所以说就不容易那么。我们刚才说，它这个古城是当时北凉国的国都，那么相对而言，有官员居住的地方，有当时老百姓居住的地方，在这个骆驼城的西南方向，这里就有一个内城，就是原来城中官员及其家眷居住的地方。其实我刚才在下面走了一下，看到一些砖，就证明这个地方还是有居住的痕迹。看看，它这个地方大概是，南北宽大概79米，那个东西呢大概100多米，就这个地方。那个地方啊，有一个稍微高台，那个地方不知道是什么含义，可能是我们说的那个，就是一个供奉的东西吧，应该是说放比较重要的东西在那里有个高台。我们行走在这个城墙当中，其实大家想一想，古代这个时候，这个地方其实那个时候啊不是这个样子，能够建成一个国家的首都，这个地方还是很繁华的。它这个地方我们说干旱少雨，其实它这里靠近祁连山，也是有水源的。当然现在的话，这里是什么都没有了。现在这个什么呢？现在这个地方啊，就地上面很多这种梭梭树啊。梭梭树为什么长在这个地方？梭梭树大家知道，它耐干旱。像这个城墙上面，在这里就比较明显的看出来它比较高大，当年可能是10多米以上的。但是大家发现没有？这里很多洞啊，这个洞还很深，这个就证明当年这个地方搭建了一些建筑。我现在不知道什么建筑，但是它这里一排过去，就证明搭了一些古代都是木头嘛。我现在在这个城中间，靠西边方向，身后这里是什么呢？这个身后这个就是饮用水的水源，一口井，我们来看看。这个就是一口井啊，当年它这里就是骆驼城唯一的一口井啊，就是大家喝水可能从这个地方。大家看一下这个地方有什么特点，就是说从那个当时骆驼城挖出来一些壁画啊，可以看得出来，它这里取水啊也是一个轮子的，就是我们说一个手摇一样的，大家应该知道了。现在有些地方打水是这样摇起来，那等于是中间这里架了一个东西，以前这里都是有木头的围起来的，就跟我们现在弄井一样的，不可能是这样的，井周边肯定是有砖啊或者水泥围起来。这个大家就不要走太近了，因为这个地方的话深不见底呀。这个是在西面中间的位置，这个是什么楼呢？就是相当于是瞭望楼。我们往前走一走，它这个地方啊，还能看到一些蟾蜍的痕迹，怎么走上去的痕迹，我们来看看。我们再说一下，这个地方这些土很大一部分是从城墙上面脱落下来的，但是有一点要记住，当时建古城墙的时候，它这里本身也是有坡度的，
就能够明显的感觉出来，这里有2米宽，就证明当年这个城墙远远不止2米。这个呢，可以称为瞭望楼，也同时我们可以称为马面。这个地方我们现在看，这里是有一些树啊，但是当年这里可能就没有树了。我们继续走，我们现在是在那个西边这边。西边这个跟那个南边的城墙保护的比较完整，还有内城的，就北城的南城墙也保护的比较完整一点。它这个地方属于南边啊，不管是北城还是南城，它的南边都有瓮城。这个是不是一个瞭望台，一个烽火台一样的？我们看看，为什么在这个地方有一个这个？我刚才说了，可能这个地方就是北城这边是皇族居住的地方，那个西南角是官员居住的地方，其他中间是老百姓，所以这个地方呢防御比较重要。现在就剩一个土堆了，一个墩子一样的。可以这样说吧，这个烽火台跟那个城墙互为犄角，就是互相照应，互相那个我们说的，就友好关系一样的，相互帮忙的意思。我们在这个地上啊，能看到很多这种砖头啊，还有瓦片，看看，就证明这当年这个地方啊，有很浓的居住人呢。你看看地上很多这种残砖呢，就砖是残的，然后瓦片、碎瓦很多这种。这一块，这个古城超级巨大。我刚才转了一下这个古城啊，我来这古城差不多已经有1个半小时了。这种古城是我现在看到古城最大的一个。其实整个它这个古城比天安门广场还大。大家说一说天安门广场有多大？它这个差不多30万平方米啊。这个地方又是一个那个瓮城，这里的瓮城比外城的瓮城还大一点，就证明什么呢？这个北城比外城更重要，对吧？大家都能了解，这个瓮城比刚才那个南面的瓮城大了1倍，就外城的瓮城大了1倍，差不多。可以看到，也是转弯过出去的。所以我就想，刚才在想，这个北城应该是整个骆驼古城的核心，就是我们说的国王、首领这些居住的地方。